大家好，今天我们讲一下打呼噜的问题啊。打呼噜呢，就是我们睡眠的时候呢，可能鼻中隔弯曲啊，或者肌肉松弛啊，总而言之，它挤压气道了。挤压气道以后呢，我们就出现了那种呼呼的声音。如果严重了呢，严重的可能完全挤压气道，然后导致我们不能呼吸，那么这就叫呼吸睡眠暂停，就是我们打呼噜打着完全没音了，然后会一个，对吧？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就叫睡眠呼吸暂停。睡眠呼吸暂停本身是个很大的问题啊。我们国家睡眠呼吸暂停的发生率大概是23%左右，然后中重度的8%。如果说我们每个小时出现睡眠呼吸暂停，也就是憋气10秒钟以上，5个以上，15个以下轻度，15个到30个中度，30个以上重度。问题是你想憋10秒啊。那如果是重度的话，那基本上就是不带停的，这个是非常严重的啊，因为它和什么高血压呀、脑卒中啊、肥胖啊、房颤啊，甚至于糖尿病啊，这些都有密切关系。那么除了这些健康问题之外呢，还影响我们的社会关系。第一，两口子关系肯定不好，因为你想想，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呼呼呼，旁边那个人根本睡不着。第二，由于我们睡觉的时候呢，质量比较差，所以第二天特别疲劳，特别累，然后影响工作呀、人际关系啊之类的问题。所以如果有这种现象的话，建议大家尽早治疗。在这儿呢，给大家介绍一个指南，叫《中国成人失眠共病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诊治指南》。我们打呼噜也有可能导致失眠，甚至于可能导致害怕啊，一会儿睡觉憋醒了怎么办？挺痛苦的。或者说睡到半夜憋醒了，然后睡不着了，所以这两个病是连在一块的啊。指南指出我们什么人容易打呼噜呢？几种人呢？第一，年龄，男性45到55岁高发，然后女性55以上高发。第二个呢叫做肥胖，肥胖以后呢，我们可能压迫呼吸道，包括肥胖以后肚子里边的腹腔压力大，那么这种压力大呢，也就导致呼吸可能不那么顺畅。然后第三个是遗传，也就是父母如果有人有这种问题的话，那么他也可能有。第四个叫镇静，镇静药物的使用呢，导致我们睡眠的时候肌肉过于松弛，那么它就可能出现舌后坠、压迫呼吸道的情况。第五个是喝酒，最好别喝，一点好都没有。饮酒以后呢，我们可能睡得更死，肌肉更松弛。然后吸烟和咖啡因呢，这个呢也一样，它虽然你做这件事的时候它能让我们兴奋，但是过后人会更加的疲劳。然后第六个叫做心血管疾病相关病，所以有病的一定要去及时治疗，肥胖的一定要抓紧时间减肥，有不良嗜好的抓紧时间戒掉，这是很重要的啊。那么如果真的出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首先第一要去医院的啊，做一下相关的检测。我们有很多医院有这种睡眠科，对吧？你可以做一下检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然后有针对性治疗比较好一些。那么我们日常生活里边需要注意什么呢？首先第一，做运动，运动能够促进睡眠啊，所以我们白天一天都不运动的人，你可能睡觉就比较难。但是如果你白天运动的比较多一点，那么那就可能会导致我们睡得比较香，睡得比较快。但是如果你过度运动、过度劳累，那么它也不是特别好啊，也导致我们过度兴奋，可能睡不着觉的啊。所以什么事都别过度啊，这句话我说过无数遍。但是呢，这个比较慢。那什么立竿见影啊？两个，首先第一叫半卧位睡觉，也就是睡觉的时候半躺着睡，这样的话呢就能减少我们舌后坠的风险。但是你半躺着睡觉，这个明显不舒服，对吧？所以它只适合于什么呢？比较重。我现在已经是这个样子了，那么我什么情况下能够立竿见影啊？这个招比较好。第二个叫什么呢？叫做无创气道正压通气，简称 NPVV。无创气道正压通气是什么？就是我们睡眠的时候啊，给你戴一个面罩，然后它用设备给你加点压，用这种气体的压力来把我们的呼吸道撑开，帮助我们呼吸，减少睡眠呼吸暂停。指南里边指出 ，NPVV 对于部分睡眠呼吸暂停伴失眠的患者啊，在消除夜间呼吸事件的同时，能够改善主观睡眠质量，改善主观睡眠缺失，提高 TST。TST 呢，就是我们总的睡眠的时长，也就是能够让我们多睡会儿。一般情况下，如果你每天睡眠时间低于6.5个小时，这个就不是特别好，所以要稍微长一点，7到8个小时比较合适。然后是 SE 是指的睡眠效率，也就是我们睡后感觉神清气爽，人比较精神，不那么劳累。然后呢是减少 WSO 呢指的是我们睡觉以后、睡着以后它的清醒时间，就睡着睡着，怎么醒了？指南指出，对于中症症患者，然后用这种设备呢，能够显著改善睡眠的呼吸状况，提高睡眠质量，减少因身体缺氧
而导致的身体损害，提高白天的精神状态。除了这个指南之外呢，我们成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基层诊疗指南、中国医师协会睡眠医学专业委员会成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多学科诊疗指南，名字好长，对吧？对于使用这种正压通气设备，都是持肯定态度的，是作为首选的啊，因为它完全无创，对吧？它不像我们吃药啊、做手术啊什么的，难免有点副作用，这个是完全无创的，所以是首选治疗啊。然后除此之外呢，你像日本啊、欧洲啊很多国家基本上也都把它纳入医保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成熟的治疗方案。这种正压通气设备呢，我们现在还有一个比较通俗的名字，叫睡眠呼吸机。也就是我睡觉的时候戴上，帮助我们呼吸好一点，减少这种睡眠呼吸暂停啊、打呼噜之类的症状。打呼噜虽然是个小事，但是其实对我们的健康也好，对于家庭成员的关系和睦也好，都是有很大影响的啊。你想想，两个人在那睡觉，一个人导致另外一个人睡不着觉，那你只能分房睡了，对不对？然后这一个呢是《柳叶刀呼吸医学杂志》发表了一个荟萃研究分析，每天晚上使用1到3个小时，可以使我们这种睡眠呼吸暂停患者的这种心血管死亡风险降低55%，降低高血压风险25%，降低心衰风险23%，而且使用越长效果越好。所以啊，如果真的有这个问题的话，建议大家可以买一台这种机器自己坚持戴一下，